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伙儿好啊！今天呢，我来到了一个废弃的幼儿园。这个幼儿园非常大，但是已经废弃了。我领大家去看一下啊。整个幼儿园是3层楼高啊，大门已经上锁，无奈只能翻墙而入，另辟他境。整个幼儿园上面涂满了小孩朋友曾经涂的染料，喜羊羊、美羊。哇，什么？这风吹吓我一跳。进入这个幼儿园有一种到城堡的感觉，太美了。朋友们，有没有想到小时候的场景？咱们上楼去看一下啊。大门已经紧锁，这应该是以前的食堂，给小朋友做饭的地方。哇！吓死宝宝了！这个桶是用来干什么的？好奇怪啊！这个幼儿园里为什么有那么多装油的桶啊？咱们上楼去看一看啊！这应该是教学楼了。周围乱七八糟的声音，弄得我有点神经紧绷哦。小朋友的宿舍，刚才走过的时候，这个红布单的吓我一跳。整个幼儿园透满了诡异的感觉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！我是你们爱旅行、爱探险大吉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！喜欢看什么？评论区和我说，拜拜。